追星追什么地方呢？那个韩国那个 EXO 那个组合，那个十二个组合那个明星 EXO 呢？对，吵架有时候吵架了，为什么我没有一个好的妈妈？没有，为什么没有一个漂亮的妈妈？有一天他骂我什么？他骂我连狗都我你都不如，你是自己心肯定是酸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元宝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讲述一起曾经引发巨大争议的案件。本案的凶手亲手杀害了自己的女儿，而理由是女儿因为追星。那么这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这里面有什么令人无法释怀的故事呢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开录本期案件。我的女儿不爱我。在2013年11月8日，北京市丰台区警方接到了一起报案，电话中是一名男子用虚弱的声音说自己杀人了，出事了，你们快来看看吧。警方很快来到了现场，一进去呢就闻到了一股子浓烈的血腥味。只见不大的客厅当中躺着一名已经死亡的女孩，还有一个全身是血的中年男人。男人说道呢，我砍了我的女儿，自己呢也想自杀。警员呢先是给男子包扎了伤口，并说道，什么怨什么仇，自己的孩子你也下得去手。接着呢就将男子送往了医院。经过确认呢，凶手名叫李进全，广西玉林人，死者呢是他的亲生女儿小平，被害时呢只有13岁。而当李进全说出自己杀人的动机时呢，警方也感觉到难以置信呢，同时也引起了轩然大波。因为他杀害小平是因为他迷恋上了一个韩国的男团组合 EXO 啊，他觉得呢这个孩子是白养的。于是呢这一天在争吵之后，他在极度冲动之下用菜刀杀害了女儿，并且试图自杀。那么这对父女到底有什么故事呢？本案凶手李进全呢出生在广西玉林的农村啊，从小是父母双亡，无奈之下就来到北京打工了。在这认识了一个本地啊，但是患有精神疾病的女子，二人结婚了，说白了做了上门女婿。两个人呢在98年的时候生下了女儿小平。李进全呢是非常珍惜这个家庭的，从小对女儿对妻子是非常的照顾。由于自己已经没有了父母，因此对岳父母也是格外的孝顺。在岳父母的帮助之下，李进全也算是在北京安家落户了。而且女儿小时候是非常的听话懂事的，学习也非常的努力，当时就以优异的成绩进入到了北京丰台区第12中学。这个成绩呢也是让李进全非常骄傲的。在他事后接受采访时呢，说到这个的时候也是非常开心很自豪的样子。根据他所说呢，这是在丰台区最好的中学了，女儿也是争气的。可就在初二下半年的时候呢，这个让他引以为傲的女儿出现了一些反常。李进全呢当时与妻子都没有正常的工作，自己由于只有小学的文化呢只能打打零工，但是女儿的衣食住行吃穿用度啊他从来都没有亏过的。并且小平的外婆也格外疼爱这个外孙女，基本上是有求必应的。当时小平就买了两台电脑，两部手机，其中一台手机呢是李进全给买的，剩下的都是外婆资助的。而且李进全不像其他父母那样啊去管束女儿使用这一些电子产品，他的想法是只要女儿学习成绩优秀的话，玩玩这些东西也没有什么的。可他面对采访的时候却说呢，这个是他最后悔的决定。当时呢女儿是在学校里面住宿的，可就在初二下半年的时候啊，这个女儿就突然要求回家来住，理由是回家还能去公园里玩一玩散散步。李进全劝说了一下，女儿也不听啊，没有办法只能让女儿回来居住，可也多了一笔每天搭车上下学的这个费用。但是女儿回来之后呢从来也没有去过公园啊，天天晚上就是玩电脑，吃饭呢也不来啊，说话也不说，就对着电脑傻傻的笑。李进全呢也看过女儿在干什么，可那一些东西啊他确实是看不懂，于是呢就没再多问。可慢慢的女儿的状态是越来越差，早上起不来，晚上不睡觉，脾气性格也越来越暴躁。李进全对此也举了一些例子啊，比如啊自己的衣服找不见了，他就将整个衣柜里的抽屉全部拉了出来是乱扔一气，跟父母说话稍有不爽就摔手机摔碗筷。这让李进全啊怀疑这个孩子到底是咋的了呢，都不敢认识了，这还是我的女儿吗？为了一探究竟呢，李进全开始学习怎么看电脑了。一点一点的他发现了女儿的秘密，原来女儿上网每天都是关注一个叫做 EXO 的这个韩国男团啊。可这也让李进全犯难了，这追星就能让女儿变成这样吗？自己年轻的时候也喜欢过一些明星，可不现在自己也挺正常的吗？为何女儿就如此了呢？思来想去啊，李进全决定跟女儿谈谈，可不出3句话被女儿的什么土老帽农民什么也不懂给怼了回去。
这让李进全迷茫了。无奈之下，他来到学校跟老师进行了交流。可老师说道，哎呀，追个星嘛，有什么的，孩子嘛还小，过了这个劲儿就好了。这个回答呢，让李进全也没有办法。回到家中，他决定要给女儿送到戒网瘾的这个学校去试一试。李进全呢跟女儿商量了一下，女儿呢也同意了，这让李进全是喜出望外，觉得女儿还是有救的。可女儿接下来提出了一个条件啊，就是要看一场 EXO 的演唱会再去借这个什么网瘾的学校。李进全一想，哎呀，就答应了呗。当时说道，一定要说到做到。女儿答应了。李进全问道，那你这个演唱会需要多少钱呢？女儿说道，1200。李进全觉得行吧啊。可接下来的一句话呢，让李进全就不爽了，只听女儿说道，但是呢，你要给我2400块，因为我还要请我们一个后援团的一个网友啊一起去。李进全当时就愤怒了，说道，你是不是病得不轻啊？算了，你也别去了。这一次交谈是不欢而散。可没过几天，岳母也就是小平的外婆打来了电话啊，说道呢，我给平平拿了2700块，说是看什么演唱会啊，到时候你看着点他。李进全一听真是无语了啊，但是他又不能去责备岳母啊，就答应了。没有多久，李进全就带着女儿来到了机场去迎接这个 EXO 啊，然后呢，女儿带着网友就去看了演唱会。李进全在家思考，这回女儿应该满足了吧，可以好好上学了吧，可女儿会吗？当然不会。看完演唱会的女儿是更加的兴奋了啊，更加的痴迷了。可随之而来的就是对父母的嗤之以鼻与逆反心理。根据李进全的供述呢，当时女儿完全都不喊他爸爸了啊，一有什么争吵就是你个广西农村土鳖啊，农民的，你这个小学文化的人还教育我中学的，你好意思吗？更有一次当着全家的面说李进全连狗都不如。当时呢，李进全就受不了了啊，就马上跑到厨房拿了一把菜刀就要教育小平。当时呢被岳母拦下，李进全呢已经真的没有办法啊，怎么去教育这个女儿了。可他也是心急如焚，因为女儿此时的学习成绩与精神状态是越来越差，这么下去可如何是好啊。当时呢李进全想的是先顺其自然吧。可就在2013年的11月8日这一天，惨剧发生了。这天早晨呢，李进全下楼给女儿打出租车去上学，可车都到了十几分钟，女儿也不下楼啊。于是呢，他给女儿拨打去了电话，女儿就说道，自己再找一个铅笔刀。李进全说，那你就别找了啊，你赶紧下来，我给你买个新的，再不去上学就要迟到了。可女儿则说道，不行啊，不找到这个我就不去了。李进全无奈，只能先帮女儿把早餐买好。可买完早餐之后呢，还没见女儿下来，李进全再次打去电话催促你快些下楼。可女儿却在电话中发出了刺耳的嚎叫声，接着就是一声巨响。李进全猜到了啊，这女儿啊肯定是把电话又给摔了，于是赶紧上楼查看。打开门一看，果然如此，不光是手机，台式电脑的屏幕啊也在地上。而女儿此时却捧着前不久外婆刚买的新笔记本电脑啊，在卧室里面上网。看到这一幕的李进全受不了了，上去给女儿就是一个巴掌。女儿也不甘示弱，抄起旁边的书本向父亲丢去。李进全说道，你是不是不想好了呢？你再这样我都活不下去了。而女儿说道，好呀，那咱们一起死，你不活正好我也不想活了。李进全看着眼前的女儿，怒气值已经是无法控制了啊！他跑去厨房拿了把菜刀，坐在客厅是压制心中的怒火。谁料女儿这时又跑了出来，又对着李进全一顿输出。根据李进全的供述呢，小平当时说的是，你个土鳖啊，我好讨厌你，我喜欢明星胜过喜欢你们，为什么我要有你们这样的父母呢？这句话呢，让李进全是心酸不已，也愤怒至极。他克制地说道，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就白养你了。女儿说道，是的，没错啊，你就是白养我了。这句话呢，让李进全是无法再克制，一刀就砍向了女儿。这一刀是正中女儿的颈部大动脉啊，鲜血是瞬间喷涌而出，当时就倒地抽搐。李进全一看，这完了啊，这孩子是救不活了。他仰天长叹呢，给自己的手也割了，躺在那儿等死。可人呢，这个求生的本能啊，还是让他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接着呢，就发生了开头我们所讲述的那一幕。接着呢，李进全就被送上了法院。鉴于是家庭矛盾纠纷，还有岳父母的谅解原谅啊，最后呢，法院判处李进全12年有期徒刑。李进全呢，在法院给岳父磕了一个头，表示不再上诉。岳父母也表示接受法院的判罚，此案宣告终结。
可此案呢，当时在社会上却引发了讨论啊，更多的人是抨击这个李进全是个狠毒的父亲啊，这种人不配原谅。当然，元宝也相信，通过本期视频的案情，有思考、有经历的一些朋友呢，都会给出自己心中的评判的。当然呢，元宝在最后也引用网络上的一句鸡汤文吧，啊，对此案情做一个个人的总结。人生啊，最大的悲哀就是拿着父母辛苦赚来的钱，学着他们听不懂的知识啊，见过他们没有见过的世面，体验着他们没有体验过的人生，到最后却嫌弃他们如此平庸与没有认知啊，而你却心安理得，甚至有一点怡然自得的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节目呢就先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最后呢，还是那句话，愿世间没有罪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